何人？说好了今晚必须见你，你偏不信。公子，是北方的狼族，你这个怎么笑着哭来着？哭来着，你这个怎么哭着笑来着？北方的狼崽向来都是有话直说，所以我来取你性命。来娶你了，沈娇娇。我就是沈。山顶破山门，不过是半山腰的女人。